你跟米高接触，我完全没有意见。李秋曼天天出各种招针对我，我认了。我连坐你的车都要跑到 B3 去，我也认了。但是我妈大老远的跑到上海来，你连面都不见一下我。 今天你妈妈来上海，是来看你的。我就这么贸然出现，什么都没有准备，她会怎么想我？上次我们吃饭碰到了那个邵总，他跟我只不过就是生意场上的点头之交，我为什么要把我的私生活跟他全盘托出呢？没有这个必要啊。说到李秋曼，她怎么想的？ 我不知道，我也不想知道。但我只知道，我现在只有一个女朋友，就是你，毋庸置疑，也不可撼动。但是她作为米高的妈妈，我不可能不顾及米高的感受而跟她正面冲突。说到公司，Tim 跟 Lucy 的结局你也看到了，其实我们就是牺牲那点公开的自由来保住。 我们现有的工作和生活质量，换句话讲，就是白天在同一个屋檐下快乐的工作，晚上又在另一个屋檐下甜蜜的生活，这不好吗？那这么说来，是我不够聪明、不够懂事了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刚刚说的一切。 对你都不公平，所以我想告诉你，这些都是暂时的。我尽我所能，不让你再受委屈，好吗？我送你回家。 回去吧，这么快就哄我走了？没有，答应我，以后遇到任何不开心的事，第一时间告诉我，好吗？可是我不想你总在替我想办法，这样很累。嗯，我尽我所能的保护你，但是你也要学会自我调整和保护。好，知道了，走吧。嗯嗯。